是否睡了6到8个小时之后，早上起来还是觉得昏昏欲睡，没有饱足感呢？或者是开车开到一半等红绿灯，或是坐在沙发上看电视，没一会儿就想要打瞌睡呢？如果有以上的症状，那你可能罹患了睡眠呼吸中止症。得知自己是不是有睡眠呼吸中止症呢？除了可以在网络上搜寻 ESS 睡眠量表，或者是 STOP-N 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量表之外，也可以到耳鼻喉科诊间，请医师帮您安排居家睡眠的检测，或者是在医院的睡眠检查室睡一个晚上，以得知自己是不是有睡眠呼吸中止。包括鼻子、口咽，也就是我们俗称的扁桃腺，或是舌根，还有会咽软骨的地方，任何一个地方有阻塞，造成气流没有办法从鼻子顺利的流到肺里面，那就有可能会造成睡眠呼吸中止症。1个小时呼吸中止的次数大于5次，我们就叫做睡眠呼吸中止症。5次到15次是轻度，15到30次是中度，大于30次就是重度的睡眠呼吸中止症。一般在门诊做的内视镜是病人在清醒的状况下，伸一个细细的软管从鼻子评估你的口咽还有舌根有没有任何阻塞的地方。病人在睡眠的状况下，上呼吸道阻塞的部位可能大相径庭，所以医师会安排一个睡眠内视镜的检查，以确定在睡眠的时候到底阻塞的部位是在什么地方。睡眠内视镜检查是在开刀房或专门的检查室内，由麻醉科医师协助给予药物，使病人入睡，模拟自然的睡眠状态。在安全合适的睡眠深度下，耳鼻喉科医师利用内视镜检查病人的上呼吸道，包括软腭、口咽、舌根和会咽软骨等部位，评估睡眠时呼吸道的阻塞情形。睡眠内视镜检查的结果可以清楚显示睡眠时呼吸道真实阻塞的情形。医师根据这些检查结果，制定出最合适病人的手术方案。相较于传统在病患清醒时的内视镜检查，睡眠时的内视镜检查可以更准确地找出睡眠阻塞的部位，提高手术的成功率与改善程度。